怎么开的车啊，何欣欣？上来！何欣欣，没睡醒呢吗你？啊？怎么搞的？没事吧你？你瞎呀？你什么情况啊？大白天都能撞上？对不起，鬼哥。 上面临时决定，将汽车囚犯转往南市惩戒场。这就是普通的囚犯，为什么要送到那种地方去呢？不好意思，麻烦配合一下。进去吧。停。到了，谢谢，学姐。 原来石井街的医管联盟在研究解决瘟疫的办法时，突然遭到有人举报，说他们参加了商团兵变。于是当时的副官总长梁光强，就对石井街整条街进行了大清扫，杀光了所有人。当年确实有一封证据确凿的匿名信，详细列举了这些医生参与兵变的所有罪状。 人带来了。哎，这事儿是你干的，鬼哥，我一直把你当做队长，你怎么能干出这种事情？林浩的案子是你们诬陷的吧？你们故意销毁档案，就是怕里面的罪证暴露。 而这个罪证就和你有关，真是个聪明的小姑娘。都猜到这儿了，我不妨告诉你，我就是石井街的那个告密者。告密信是我写的，那场惨案也是我策划的。不过人不是我杀的，案子不是我判的，那些档案定不了我的罪。 多漂亮的小姑娘，偏要当警察。为了办案子。
把命都搭进去，不值得。行了，老王，你别跟他废话了。等等，我怎么处理他？我有个好办法。他这么拼命的办案子，不就是为了那个姓林的吗？年轻人的爱情多令人神往，让人感动。临死之前让他们见一面，她还不知道她的男朋友现在有多厉害。对他做了什么？我们给他用了我们青山医院最好最贵的药，已经连赢23场了，是我们这儿最顶尖的选手，帮我们赢了好多钱。你男朋友这么厉害，要不要进去感受一下？原来你们一直利用囚犯做违禁药品实验，开设全场赚黑钱。你都死到临头了，还当自己是警察呢？还想破案立功呢？我告诉你，贺欣欣，你就是一个跑腿小跟班，你也不好好掂掂自己几斤几两。今天我就送你上路，提前结束你的警察生涯。你们一个是警队队长，一个是院长。说誓词的时候，那些话都是放屁的吗？穿着制服，看着人模狗样的，就是些衣冠禽兽。全是，我告诉你，那本来啊就是一些漂亮话诓人的。哎，这年头谁还信这个呀？啊？也就是你们这些不愁吃喝的理想主义者们才相信。你什么时候捡到的警徽啊？还当成宝了，还带在身上？哼，你都不知道什么时候丢的吧？哎，这警徽对你来说是有什么特殊的意义吗？是你想当警察的原因吧？我告诉你，这个世界上没有对与错，只有强和弱。这个警徽的主人，在你心里，一定是个秉公执法的好人。也许他是个大英雄，但在我眼里，他和你一样，蠢死的。开门。
跟我逞什么英雄？长官，闪开！没事吧，兄弟？没事，金刚是我老大。最近所有的人手都被派去准备之后的拍卖会了，只有厨房的仓库这两天不会有人，你们可以去那儿躲一躲。好，那走。哎，走。来，这边，快！来来来，到了，就是这个地方，就这儿最安全。你们在这儿一定要小心点。辛苦您了。啊，没事。怎么样，我很厉害吧？我是完全明白了你的意思，不管是打架还是装尸体，是不是跟真的一样？咱们每次合作都很默契，以后我们要多多合作。你饿不饿啊？吃点东西吧。从我第一眼看见你的时候，我就知道你没失控，是装的。我打你的那个剪刀腿，厉害吧？那是我从小练的招数。不过你踹我那脚也挺猛的，我感觉整个人都飞出去了。你怎么不吃啊？哦，对了，石井街那个档案我们已经找到了，现在应该是在曾帆那儿，学姐和庄宇他们也联系好了。等他们对好了时间，一定会准时把东西送到你手上的。怎么了？没事，就是皮外伤。不过我现在看到血真的没有什么反应了，要是有一块巧克力就好了。我知道那天在审讯室你把我给你的巧克力都带走了吧。你是不是觉得很好玩？知不知道危险？知不知道害怕？我刚才把你打伤了，这次他们把你送到我的笼子里，要是别人的呢？如果是黑熊呢？如果他们真的开枪把你杀了呢？你现在已经死了，而且我还没有办法去救你。这么凶干什么呀？那你每次出去的时候就允许你突然不见，就不允许我做这些事情啊？而且我们俩这次配合得这么好，你不说高兴就算了，还别说话了。庄宇，转过去。
一点一点再连累你是原罪，多么担心这身份使你心碎，谁一声一声劝解我，这伤是被我打，我还是没能控制好自己。是要当医生救人的，怎么会死呢？来，你听，听得到吗？听。平均每分钟60到90次的跳动，这就是心跳的声音。只要它一直在跳，人就不会死。谁从漆黑找到光？忙之中找到对方，就算几多风雨浪，能携手抵消这险况。迎来天空的曙光。你怎么了？你的心跳为什么这么乱？绝处之中可真的害怕了吗？等到希望，只因你在旁。我从小的梦想就是做一名警察，但是没想到现在居然被关在了监狱里面。如果这次失败了，估计我做警察是做到头了。但是我真的挺喜欢查案的，要不我去做私家侦探，你做兼职当我的法医怎么样？好啊。不行，如果让老吴知道的话，你给我做兼职，在他诊所里解剖死人，他肯定饶不了我。不过，我们之前每一次都赢了坏人，这一次，说不定也能成功呢。你得兑现你小时候的承诺，得到我家来找我玩，我带你去10月初5街，去吃我最喜欢吃的蛋糕，还有杏仁酥，好吗？好啊。你为什么老是看着我，老是说好啊？因为呢，我现在已经是贺警官的犯人了，对警官呢，只能说好啊。
那个不能动。你做这么多东西放在这儿，不让人吃，摆这好看啊？哎呀，哎，别动，别动，放下，放下，放下。来，这个才是你的。记住了，长得漂亮的，大部分都是有毒的。这些呢，是为了后面的计划准备的。大量吸入会导致不安、激动、幻觉等中枢兴奋症状。哎，你还记得荔湾俱乐部那些毒气吗？就是同一个道理。哦，就是那个把你变成杀人变态的恶魔呼吸。嗯，我就是想用这些去攻破南石城戒场防守最严密的地方401号囚室。帮杨华生救一个人。为什么要帮杨华生救人啊？他不是把你诬陷进监狱，和那个王志文勾结，还要把你变成杀人工具的恶魔吗？他给我注射的时候，我跟他谈了一个条件。对不起了，朋友，我之前说过拼起命来的样子很像我之前认识的一个朋友。我告诉你，这个朋友他对我非常的重要，所以说我只能牺牲你来救他了。作用。听我说一句，王志文呢，为什么会资助你啊？资助你做那么多研究，他为什么会帮你在这里做那么多违法的实验？为了钱，还是？他背后有一个更大的局呢。不可能，当时石井介动手的就是梁光强。那你知不知道我为什么要救梁光强呢？他亲口说过，他背后是有主谋的。青山医院，你不要命的跟我拼，一定要从我手里救走梁光强。但最后还是被你杀了。你说你是为了报仇，那王志文呢？为什么让你有机会出来杀了梁光强？你想说什么？他是想灭口，他想让你把唯一一个知道真相的人给杀了。现在呢，就只有你能证明王志文的罪行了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可以帮你救出关在401的朋友，但是你要把王志文的证据交给我。你别做梦了，王志文已经把警察还有监狱里的人全部都买通了，你是不可能把401打开的。别动那个。
你到底是谁？我花了16年都没有破解这个方程式的后半段，你怎么做到的？你不用知道我是谁，你只要知道决赛那天有人会重金压我一枚，你就打开那个钱箱，里面有你想看到的东西，看完之后再决定跟不跟我合作。那个配方是你父亲研究出来的，所以你记得他的方程式。幸好我恢复了记忆，想起了这段方程式，但是呢，想让他完全信任我还很难，还需要给点动力。要他做最后的决定，还是要靠石井街案的卷宗。没错，王志文和老鬼为了卷宗不惜灭我的口，那个卷宗里一定有线索。嗯，可是学姐还不知道我现在的情况。我们把消息传出去啊。我听说他当初为了自己活命出卖你，你怎么还要信他？他呢是在王志文那里演了一出反间计，我才有机会跟杨华生谈条件的。他戏演得多好啊，现在王志文呢很信任他，我们计划有很多地方都需要他帮忙的。原来你在里面早就有了帮手啊，演了这么多出戏还有多少计划瞒着我呢？什么呀，我们的计划最后一步没你不行了。现在呢，我们最后的目标就是在决赛那天想办法把401囚室的人救出来，还有要确保庄宇可以把石井街案的卷宗交给杨花生，等他做最后的决定。金刚，把消息传出去，让学姐在决赛之前确定石井街案卷宗里面的线索是跟王志文有关的。只要杨花生知道王志文骗了他整整16年，他肯定会站出来跟他对抗到底。没问题，保证完成。我在赌场的兄弟一直和监狱有联系，这事儿可以搞定。帮我叫一份学姐烧鹅店的烧鹅。哎，好嘞。包子，热乎乎的包子，哎，包子。我来拿烧鹅。啊，好的。谢谢。谢谢啊。何欣欣有消息了，她和林浩已经在监狱会合了，他们准备在明天晚上在监狱的一场拳赛上策反杨华生，拿手上的证据扳倒王志文。王志文跟石井街案有关系吗？兰姐，你看看吧。
一看你就知道了。有关16年前石井街杀人案的真相，有关你和林浩的父母，我们终于拿到了。我不敢，早晚要面对的。对这几家医馆，我已经发现他们诸多行为不端之处。他们把瘟疫病毒变成了发家致富的工具，毫无人性地进行培养。他们的所作所为已经严重脱离了人类的道德标准，走向魔鬼的一面。如果不能把他们从世界上根除，对于整个国家民族而言，他们的存在都是一场巨大的灾难。这是胡说八道！我知道我爸我妈在做什么。这张举报信应该是王志文写的。401的周围都有重兵把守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提前部署，才有机会把人成功救出来。401的防守分三层，第一层有巡逻，直接对战的话肯定会打草惊蛇。第一层交给你了，你把药粉放到指定的地方，再按我的图纸改装通风管。到时候药粉就会通过通风管散布在整个一层楼。没问题。第二层的守卫不多，但是呢有重型的武器，为了人质安全，把他们的武器卸下来。金刚在水房的兄弟会想办法让水箱慢慢漏水，让电力系统短路，到时候黑暗中战斗就看你了。放心吧，没问题。第三层的守卫你们都知道，就是被打了药的囚犯，一般的方法是无法击倒他们的，所以我需要你配合我去个地方。来，拿着，走。快点，快点！去，快！最近啊，事儿可真是够多的。就是。一般的电流攻击力不够，需要把三层的电路改成高压电。齐心，等一下，帮我扶住这个轮子，不要让它拽回去，这样电机的电流就会变低。
我就可以进去处理电路。可这样还是有电啊。彻底断电会被人发现的。放心，我接受过电击训练，这种程度我可以的。来，帮我。哎，扶着，千万别放手，我很快就会回来。西西，我的命交给你了。梁，一、二、三，西西，可以放手吧。你知道我等你多久了吗？你知道我怎么在算时间吗？你告诉我，每分钟60到90，那是心跳的声音。只要还在跳，人就还活着。可你在那么深的地方，我根本就听不见你的心跳，你离我太远了。我只能说我自己的。553次，6分08。你是医生，你比我更清楚一个人被电击6分钟这意味着什么。我不要你再去冒险，不要你再受伤害。我真的很担心，你有想过我的感受吗？你就是个混蛋。对，我就是个混蛋。所以，我现在想做一件混蛋干的事情。辗转多
当流星涌动的晚上，身上的伤痕带进了多少风霜，火光落花的空木窗禁锢着内心滚烫。夜已渐长，冷风也渐凉，暗火在身上，不见风刀霜，阳光满回廊，温暖着你手掌，停留一面刹那，转身风来天涯，夕阳下月微世界。